那我讲个，今天我们来聊成吉思汗陵。成吉思汗啊，号称上帝之鞭，他不仅建立了世界上最强大的帝国蒙元帝国，而且还和其子孙领兵征服了欧亚大陆。这个号称战争之王、陆地上有史以来最强大的男人，身上隐藏了太多的谜团，而这其中之一就是他的陵墓。在现今内蒙古鄂尔多斯附近的大草原上，有一座蒙古式的宫殿，由三个蒙古包式的宫殿一字排开，这里就是被称为成吉思汗陵的地方。成吉思汗陵的前身叫八白宫，即八座白色的帐篷，是在成吉思汗去世后修建的一个供全体蒙古人进行最高规格祭祀的地方。八个帐篷适应了游牧民族的特点，可以随时迁移，以便随地祭祀。后来成吉思汗八白宫随着历史的变迁辗转迁徙，几经风雨，直到1954年，中国拨专款修建蒙古式宫殿，将八白宫迁回，就是前面提到的成吉思汗陵。这个成吉思汗陵其实是一个驿棺冢，而不是真正存放成吉思汗陵体的地方。驿棺冢就是葬有死者生前的衣物等物品的地方，这里存放有成吉思汗生前用过的马鞍等物品，还葬有他的三位夫人以及他的第四个儿子拖雷和其妻子。拖雷是成吉思汗最小的儿子，生前一直在其身边和父亲一起征兵百战，是成吉思汗战功最高的儿子。而拖雷的第四个儿子就是后来建立了元朝的忽必烈，在那之后元朝的历代皇帝都是拖雷的后代。成吉思汗陵供奉的都是来自于成吉思汗生前使用过的物品，但是最重要的一件物品就是一撮骆驼毛。在古代帝王病危的时候，查看是否咽气有很多方法，有的是用一个小镜子凑近濒临死亡的大人物的鼻孔，看看镜子面上是否有水气，有的是用点燃的安息香凑到未亡人的鼻孔，一旦香烟笔直上升，就说明这个大人物去世了。而蒙古人查验成吉思汗是否去世，用的是骆驼身上最柔软的一撮骆驼毛，靠近大人物的鼻孔，如果骆驼毛不再抖动，说明人就去世了。他们坚信成吉思汗的灵魂会随着最后的一口气吸附在骆驼毛上，并长久地保存下来。而这个骆驼毛就装在一个金匣子中，存放于鄂尔多斯的成陵。但是这个金匣子是不公开参观的，只有极少数的蒙古宗族领袖亲眼见过这个金匣子。既然这里是成吉思汗的驿棺冢，那么真正埋藏成吉思汗真身的陵墓又在何处呢？在搞清楚这个问题之前，我们先来看看成吉思汗是如何身亡的，因为这个和陵墓相比也是一个千古之谜。首先，成吉思汗是暴毙而亡的，就是在他征讨西夏国的途中突然死亡的。关于成吉思汗是如何死亡的有很多种说法。第一种是坠马而死，在蒙古秘史中记载，成吉思汗是因为骑马不慎从马上跌落，被后面的马践踏身体，受到重创，不久就去世了。但这个说法存疑，因为蒙古人从小就生活在马背上，成吉思汗马术高超，所配的马匹都是最为上乘的稳重的马，而且即使摔下来，后面的马践踏在人身上的可能性也很低，因为马都会本能的回避地上的障碍物，所以这种坠马而亡的可能性不大。第二种说法是成吉思汗在下雨天骑马被雷击中身亡，这个就更离谱了，因为被雷劈致死的概率比中彩票头奖还要低，因为大多数被雷劈的人都是因为在建筑物旁边或者是树的旁边，树可以起到类似于避雷针一样的作用，将雷电引过来导入大地，而马是完全没有可能像避雷针一样的，除非成吉思汗的头盔上有一个像避雷针一样的物体。我们看看成吉思汗生前戴过的头盔，就知道被雷劈死这个说法有多扯了。第三种说法是成吉思汗是被毒死的，这个记载是从俄罗斯传过来的，俄罗斯披露了一些当时金帐汗国的一些历史资料，说是成吉思汗是被三儿子沃阔台毒死的。因为成吉思汗有四个儿子，这四个儿子不和，尤其是老大和老二，于是成吉思汗为了平衡几个儿子，就选中了老三沃阔台作为储君，但是后来又对沃阔台不满意，又想让小儿子拖雷作为储君，所以在沃阔台知道了这件事之后，为了自己的利益就不惜下毒将父亲毒死。这样的说法也存疑，因为老三沃阔台常年在外征战，在成吉思汗身边的只有小儿子拖雷，如果要是投毒也只有拖雷的可能性最大。第四种说法是被刺杀而死，
康熙年间的蒙古源流中记载，成吉思汗在攻打西夏的时候俘虏了很多西夏的女人，其中一个就是西夏王妃，被进献给了成吉思汗。据说在敕请的当夜，西夏王妃就趁着成吉思汗放松警惕的时候将其刺杀了。但是这个说法也存在很大的疑问，一个弱女子不可能携带武器去侍奉成吉思汗，除非是暗器。当然西夏王妃确实有刺杀成吉思汗的动机。最后一种说法是来自于野史，是电视剧都不敢拍的情节，还是西夏这个王妃在西夏快亡国的时候被俘虏刺请，而在成吉思汗正激烈的时候一口咬掉了成吉思汗的，导致了成吉思汗失血过多而死。那么是否是这种说法，只有一个办法可以验证，那就是找到成吉思汗的陵墓，验明正身。成吉思汗在1227年病逝于宁夏六盘山，他临终之前西夏国还没有真正的投降，他就对身边的人说在他死后要密不发丧。于是在西夏国最后一任皇帝李宪投降之前，成吉思汗其实就死了，但是李宪完全不知，在他投降后也被屠杀了，而且西夏的都城都被屠城，皇族全部被屠杀，一个不留。这些都是按照成吉思汗的遗命，可见成吉思汗对西夏有多恨，西夏亡国绝种，消失在历史中。而对于成吉思汗陵墓的具体位置，多年以来大致有四种说法：一、蒙古国境内的肯特山；二、新疆阿勒泰山；三、宁夏六盘山；四、鄂尔多斯鄂托克旗。蒙古盛行密葬，所谓密葬就是在墓地上不留坟冢、碑记一类的标志物。在《黑达世略》一书中专门讲到蒙古人骑墓无冢、以马见柔、始如平地的习俗。在成吉思汗死后，当时有800名精锐的蒙古兵押运着成吉思汗的遗体来到了现蒙古国的肯特山区，找到了一处地方将之密葬。墓葬完成后，士兵还用马匹将墓地踏平，并搭上一个大蒙古包，等上面的草长出来以后才拆掉蒙古包离开，让任何人都找不到陵墓的痕迹。接下来恐怖的事情就是这800名送葬的蒙古军队一路遇到人便杀，目的是制造无人走廊来保守成吉思汗陵墓的秘密。而当他们完成任务归来后，竟然被自己人全部屠杀殆尽，成吉思汗真正的安葬地也就无人知晓了。在新疆北部阿勒泰山脉的依据是，有考古学家在该地发现了一座人工改造的大山，推测有可能是成吉思汗的陵墓。佐证之一就是马可波罗在其所著的《马可波罗游记》中写道，在把君主的灵柩运往阿勒泰山的途中，护送的人将遇到的所有人都作为殉葬者。而在宁夏六盘山的依据是，有记载说成吉思汗是1227年盛夏的时候攻打西夏时死于六盘山附近，而按照蒙古族的风俗，人去世三天以内就应该处理掉，为的是怕身体腐烂，灵魂上不了天堂。因此成吉思汗去世后就地安葬的可能性很大，其遗体存放在一个独木棺中，所谓独木棺是截取大树中的一段，将中间掏空放入灵体，独木棺下葬后木土回填，然后再万马踏平。成吉思汗有一年远征中亚的时候，途经了一个风景非常秀丽的地方，就是一个被群山环抱、巨大的清澈见底的湖。他下令所有人在这里扎营休息，由于他非常喜欢这里，尤其是这个大湖，于是决定百年以后葬身于此。这个湖在什么地方呢？据考古学家和历史学家分析，这个湖就是现今吉尔吉斯斯坦境内的伊瑟克湖。那后来那800骑兵就按照成吉思汗的遗愿做了一口巨大的石棺，将成吉思汗装在里面，沉到了湖底，同时往湖中投入了很多陪葬品。后来真的有人在伊瑟克湖底打捞起来了一些金币和物品，经过鉴定就是成吉思汗时期的文物。但是由于伊瑟克湖的面积过于巨大，这个所谓的石棺一直没有找到。成吉思汗是在1227年8月去世的，正值夏季，要保证遗体不腐烂基本是不可能，于是他们决定按照藏传佛教的做法实行天葬。他们用了一架马车装上成吉思汗的遗体，然后让马在高原上自由地奔跑。三天以后，他们按照车辙印去找马车，结果马车找到了，但却不见成吉思汗的遗体。这说明成吉思汗的遗体被野兽吃掉了，这就说明成吉思汗上了天堂。如果真的是这样，成吉思汗的陵墓永远也找不到，因为根本就没有陵墓。
在200多年的时间里，有来自于几十个国家的100多个考察队在蒙古寻找成吉思汗的陵墓，而这其中尤其是日本和美国的考察队投入了巨大的人力物力。1990年，日本考古学家江上波夫与蒙古国科学院合作，采用了当时最先进的技术，遥感、卫星照片分析、航测飞机、地球物理学的地下勘探，在蒙古国内的克鲁伦河畔一针一针地寻找成吉思汗的陵墓。因为克鲁伦河畔是蒙古国迁都到北京前的旧都，这种拉网式的考察进行了3年，江上波夫找到了3500座13世纪以前建造的古墓，并且发现了成吉思汗时代的古城遗址，但始终没有找到成吉思汗的陵墓。是技术不够先进吗？遥感考古是当时国际上最先进的考古方式，考古学家利用这种技术发现了阿曼沙漠中的古城、柬埔寨的吴哥窟、危地马拉密林中的玛雅文明遗址，以及地中海水下的亚历山大城。所以没有找到只有一个原因，江上波夫所勘察的地区根本不是成吉思汗陵墓的所在地。最后，这位被称为研究骑马民族之父的日本考古学家留着终身的遗憾离开了蒙古草原，打道回府。但是这一结果丝毫没有削弱人们对成吉思汗陵墓的兴趣。2000年，一名叫做穆里·克拉维兹的美国人来到蒙古，宣布将投入1亿美元寻找成吉思汗陵。克拉维兹是一名律师，也是一位亿万富翁，他的财产在5000万到1亿美元，也就是说他要把他全部的财产都花掉来进行这场世纪寻墓之旅。因为在他年轻的时候曾经看过一本成吉思汗全人类的帝王的书，对成吉思汗深深着迷，达到了疯狂的地步。于是在积累了巨大的财富后，开始实现自己的愿望。他宣布了自己大胆的计划，要在3年之内找到成吉思汗陵。他的探险小组由15人组成，包括美国著名的博物馆馆长、著名大学的历史学教授和专业的考古学家，做了比之前江上波夫更充分的准备。但是他的计划遇到了很多挫折。一开始蒙古国完全不同意他的计划，认为是破坏了蒙古的风水，同时亵渎了成吉思汗在他们心目中的神圣地位。于是克拉维兹在蒙古国生活了6年，想方设法取悦蒙古政府，投资修建了很多民生设施，说白了就是对蒙古进行撒钱方针。终于他得到了蒙古政府的同意，于是克拉维兹的考古队进入到了第二阶段。他们把蒙古秘史中出现的200多处和成吉思汗相关的地名标在了地图上，并将该地区发生的所有历史事件加以整合，以时间和空间的方法绘制了成吉思汗历史地理图集，按图索骥。这是一个非常高效和科学的方法。2000年末，探险队将考察范围缩小到3个地点。第一个地点是一座传说中埋藏成吉思汗的山，但爬到半山腰时，探险队的马就再也不往上走了。最后探险队成员乘坐直升机登上山顶，但经过考察没有发现任何陵墓的痕迹。第二个地点是被克拉维兹命名为墓里的地方，这是他自己研究的一个结果。探险队在这里发现了150座不同时期的古墓，但无一是成吉思汗陵。第三个地点也是最为神秘和曲折的一个地点，也是令克拉维兹和美国媒体欣喜若狂的一个地点。2001年7月，探险队在考古途中偶然结识了一位76岁的牧羊人，他说自己接受父命，几十年来一直在看护一堵石墙，而石墙的背后埋着一位重要的人物。牧羊人一族已经在这个地点守护了40代，而这个地点就是宾德尔山，曾经是成吉思汗生前祭祀朝拜的地方。山上除了有蒙古400多个氏族的牌位以外，还有用各种文字写成的碑文。探险队认为这个墓穴群很有可能就是他们要寻找的成吉思汗陵。在牧羊人的指引下，探险队终于来到了这段石墙前，它长达3-4公里，全部都由石头垒起来。在石墙内的山脚下，他们找到了60座尚未挖掘的坟墓。通过对地面找到的瓷片进行年代分析，探险队发现与成吉思汗生活的年代相吻合，同时在地底探到了一座石质的建筑。还没等挖掘，克拉维兹就迫不及待地向世界宣布他找到成吉思汗陵了。2002年6月，考古队往下挖掘，碰到了一层石板。令他们没想到的是，从石板中游出了无数条毒蛇，将许多探险队员咬伤。当探险队逃出陵墓返回集结地时，发生了更加不可思议的事情。他们停放在路边的汽车无缘无故地自行滑落到山谷，所有的探险设备和工具全部损毁。很多人都说这是探险队受到了诅咒。
不久，蒙古政府下令他们停止挖掘并离开蒙古，认为是动了蒙古的风水。克拉维兹探险队后来总结，他们找到了不过是一大片假墓地中的一处，因为这些假墓之所以存在，就是为了混淆后世盗墓者的视线，而那位牧羊人40代以来都是在守护着一群假墓。成吉思汗的陵墓究竟在何处啊？这在未来的几百年啊，都有可能是一个未解之谜。首先是他的埋葬方式，如果是天葬，那么寻找成吉思汗陵墓就是一个不可能完成的任务。但是在伊瑟克湖以及蒙古国境内发现了几百座成吉思汗的假墓，这说明成吉思汗有很大可能实行了传统的帝王土葬。因为如果是天葬，那么这几百座假墓就没有存在的任何意义，只是这800名士兵很难携带太多的宝物，也很难修建巨大的陵墓。成吉思汗的陵墓一定规模有限，并且不会和考古队寻找的任何地方有关系。因为成吉思汗如果想避免后世的人寻找到他，就一定不会埋葬在他生前相关的任何地点，一定是一个大家都想不到的地方，甚至有可能都不在蒙古国境内。所以我认为成吉思汗陵还是存在的，只是这个地方不是常人所能想到的。那么成吉思汗是如何死的，以及他的陵墓在何处，这个是无从知晓的。因为历史没有真相，只会残留一个道理，那就是这些真相都不重要，重要的是我们能从这些历史中学到什么，这对于我们的未来才是最有意义的。所以成吉思汗的陵墓到底在什么地方，他和西夏王妃之间是否真有其事，就没那么重要了。 Peace out.